皮皮酱美甲课堂。Hello， 大家好，这节课是教大家做一个水彩的基础认识。那首先，我们美甲所使用到的水彩，大多数都是一种固态的水彩。那固态水彩在我们的使用当中呢，它也是非常的方便的。首先，这种固态的水彩在取用和储存的时候、携带的时候都是非常方便，而且的话也比较省时省力。美甲水彩大多都是原装，然后灌冲之后经过烘烤干了之后变成了这种固态的一种状态。那这边的话，我是准备了3种不同饱和度的水彩去给大家做一个参考认识。像如果说我们接下来在讲到我们的一个水彩饱和度的对比的时候，这3种水彩就可以去给大家做一个基础的一个对比。那首先我们要了解的是水彩怎么去蘸取呢？首先我们需要准备1杯清水，将笔打湿。好，将湿润的带水的笔在我们的这个颜色里面，我们可以随机挑取一个颜色啊，在这个颜色里面去用我们的笔在上面进行搓揉。好，我拿起来一点给大家看，用湿润的笔在固态水彩上面进行打圈搓揉，水彩遇水就化。我们在取用的时候只能够用清水，也就是我们前面洗笔开笔的那个清水，矿泉水、自来水都可以，一定是冷水啊。然后不能够用酒精或者是清洁水一类的去操作。好，你看在这种搓揉打圈的这种效果之下，水彩遇水就化开。如果说你想要取用的颜色浓一些，那我们就可以多揉一下。如果说你想要取的颜色浅一些，我们笔就轻揉一下就可以了。这种固态的水彩都是烘烤浓缩之后的，那它在取用的时候都是很少量的，用起来的话是非常经用的。好，放在调色盘上面，你看取下来的颜色放到调色盘上面，那这上面的颜色我们就可以去进行一个取用了。那将颜色直接放到我们的纸面上或者是甲面上。那好，你看这里用到的一个笔法是什么？侧推，对不对？好，将颜色放上去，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颜色饱和度不是很高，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要讲到的就是水彩的一个饱和度的对比啊，水彩饱和度的一个对比。大家可以看到刚刚这个颜色我也揉了很久了，对不对？揉了很久了，然后取出来的颜色你们可以看一下。好，去做一下对比。水多一点呢，它的颜色就会浅一点；水少一点，它的颜色就会浓一点。好，接下来我们再换一个。纸巾，用准备好的纸巾。我们在换色的时候把笔清洗干净，好，吸一下，擦一下。好，再将笔尖泡进水杯里面打湿，打湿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去取用一下下面这一个，取用一下下面这一排。你们会发现这些水彩，固态水彩它都不太一样，有一些可能会硬一些，光滑一些，那有一些它是可能会有很多的气泡、开裂凹凸不平、凹陷这些。好，也是将笔在这个固态水彩颜料上面这样打圈搓揉，打圈搓揉，将它揉化开。好，想要浓一点，咱们就多揉一会儿。好，接下来放到这个调色盘上面。好，放到调色盘上面，将颜色铺展开。很多黑色它的一个颜色色相是完全不一样的啊，有的黑色偏灰，有的偏棕，有的偏蓝，有的偏紫。好，再浓一点的。好，这边再浓一点。好，你们看到这个黑色它的不同控水之间，这个黑色饱和度好像要高一点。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其他的。好，接下来再看一下这一款的。
也是笔打湿在这个固态水彩颜料上面打圈搓揉，将颜色化开。想要颜色浓一点，我们就多揉一下；想要颜色浅一点，我们就轻揉2下。好，搓揉开的颜色，打圈搓揉，搓揉开的颜色用笔尖这样调起来啊，就这样调起来，放到调色盘上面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颜色。好，大家可以看到这3种水彩都是不一样的一个饱和度，是不是？好，我们再揉一下，再浓一点。因为我们在揉搓的过程当中，水分会慢慢的挥发掉，那多余的水分挥发掉了，少量的水在里面将化开的颜料取出来之后，水越少，浓度就越高。好，看一下。这是一个3种不同的品牌之间，给大家看到了3种不同的一个饱和度啊，有点浪费，取出来放到旁边，我后面给它用了。好，这个时候把笔清洗干净，直接在清水里面清洗干净啊。好，擦一擦。然后给大家看一下3种不同颜料之间颜色的一个饱和度，我相信非常的直观了，对吧？虽然说它还没有完全干透，但是我们直接看这个黑色的一个遮盖力度啊，看一下黑色的一个遮盖力度，就能够看得出来啊，3种不同的水彩有一个不同的颜色浓度、遮盖力、遮盖效果。你看，像好一点的水彩的话，贵一点的，那它的遮盖效果就非常的强。这3种水彩都是不同的品牌，也当然都是不同的一个价位。好，自己可以去对比一下啊。然后接下来，我一般在测试水彩的时候，一定会测试的一个颜色，那就是白色。还是一样的，我们先来找这个白。第一盘用的这个颜料，我们还是在这个上面打圈搓揉，好，将颜色化开。把它画到什么程度啊？我们画到一种酸奶的那种浓度。好，打圈揉搓化开，画到一种你看很粘稠的，像我们喝的那种酸奶一样的那种粘稠浓度。好，打圈搓揉到这种浓度的时候，我们直接给它取出来。好，直接给它取出来，遮盖到这个黑色上面。好，遮盖到这个干了的黑色上面，笔尖立起来，我们去拉直线啊。好，直接蘸取，因为这是最浓的一种方式了。笔尖立起来，好，直接蘸取。如果说想要画再细一点的线，笔尖立起来，轻轻的用笔尖去勾出细线。好，来看一下这个白色的一个纯度和浓度。看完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取第2种，那也就是下面这种硬邦邦的，表面光秃秃的。这个的话可以算是它接近于一种水粉了，已经不是水彩了。好，打圈揉搓，看一下它的粘稠度。好，还有一点水，再揉一下。等它已经化到那种酸奶的浓度的时候，我们再去进行取用。这里如果说大家觉得无聊的，可以快进啊，可以快进。这里只是想要告诉大家怎么去取用水彩。如果你手里边是这种固态的表面光光滑滑的、硬硬的，没有任何气泡凹陷的这种水彩，那大概率是水粉的一种，或者是一种劣质型的水彩，饱和度达不到啊，而且色粉可能会偏大。色粉大的话，在甲面上是会容易起翘的。除非你真的给它包得非常的牢。
那这种的话，你看这种，但是这种有凹陷、有裂纹，而且又是原装水彩的，对不对？但这种的话，为什么饱和度也不行呢？那只能说价格不一样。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笔尖立起来，好，压笔拖下去，好。因为我们美甲当中彩绘比较多。如果说你真的想要让水彩不只是一种辅助工具，而是要代替彩绘胶一样的使用途径的话，那你就一定要让水彩它能够达到彩绘胶的那种效果。如果说它达不到像彩绘胶一样的浓度效果的话，就相当于是木有用啦，对不对？在进行彩绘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吃力。好，接着再来试一下这一盘，也是这样打圈搓揉，将颜色化开，然后化到一个酸奶的浓度就差不多了。OK， 差不多了，我们可以去取用了。好，立起来笔尖，画一个粗一点的，好，再画一个细一点的。好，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3种水彩，它的黑色和白色。我相信肉眼已经非常直观了。首先，黑色的一个浓度遮盖效果，是不是已经非常的直观了？好一点的，价格贵一点的。那像这种水彩的话，单价是在多少？200多，单价200多，36个色。然后这个水彩的话，我看一下，4、6、24个色，但是呢，这个单价是在2位数，几十块钱。然后下面这个固态的水彩，它的单价是在100多，100多，3种不同的价位的档。这种水彩你们可以去自己，对吧？肉眼可直观的去看一下。然后这种硬邦邦的固态的这种凸出来的光滑圆润的这种水彩，不建议大家去买不建议大家去买。然后如果说你们手里边的水彩是这样子的效果，想要去达到皮皮老师的彩绘级别，那可能就不太行水彩是很重要的一步，产品和工具是很重要的一步。你们看一下白色它的一个纯度以及它的一个遮盖效果，前面2种白色是不是还在透黑底，出来是发灰的？你看一下第3种的白色第3种的白色直接就是非常浓厚的一种状态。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里面画一条线吧，你看一下是完全不一样的浓度哟。特别是这个黑色，那这边这个黑色完全不一样的浓度。好了，那这里就是简单的教大家认识一下水彩的一个饱和度以及不同产品之间去进行了一个简单的测试。好了，这节课的话就到此结束。接下来我们要告诉大家你们现在已经知道水彩如何去取用了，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告诉大家水彩怎么去调整它的一个饱和度。那下节课见。